可以把它稍微弄干一点。其实水彩讲究的是比较干净利落的处理方式啦，所以它可能会需要说，不断的练习过程当中，慢慢去掌握住水的感觉，还有颜料，你会越调越准。但是有时候不见得说一定要调到跟原来的东西一样的准哦。我意思是说，必须达到你自己想要的颜色，你可以调得到。当然，这样可能刚开始会还蛮难的，可是你要尽量去试哦，去调。调久了你就会顺了哦，就会知道什么时候该调什么颜色，就会刚刚好。然后水分上的控制也可以的那个随心所欲哦。一样影子哈，稍微做一下哈。这样画起来的方式就会跟我们上个礼拜画起来的感觉就会有点不太一样哦。那就是说，未来你们也可以一直用干重叠画哦，也可以用我们接下来那个缝合跟丝重叠画都可以，就看你们自己。这边我们稍微再加暗一点，哦，靠近物体的地方哦，稍微再暗一点。这边离开就让它虚掉，哦，这样你才会有前后之分，哦。好，那布纹哈，刚才我们刷一道黄的，那我们现在刷紫色。哦，你可以分段画，例如说这边一段，这边一段，哦，这边一段，哦，加蓝，哦，上面点。这样中间就有那个颜色差别就会跑出来。好，那如果说你要做更多，你就慢慢越做越多。然后背景，你看哦，如果太淡，我们就一样一层一层再加上去，让它的色彩的变化度更大。例如说，但没有关系哈，因为它就会是慢慢一层一层加。例如说，我们再加一层。先水稍微多一点，越到最后稍微再浓。那一样就是掌握住它那个颜色的干净度哈。哦，慢慢刷，哦，一层一层叠。哦，但是记得哦，那个笔触一定都是下去就好了。哦，下去就好，你不要这样子哦，不要一直刷，因为你一直刷那个感觉就不见了。哦，那个块状的感觉哈，慢慢去掌握住。哦，下去一笔就好。我们就是要让人家看得清楚我们那个叠的轨迹跟出来哈，这对笔触就是很重要。那这是
干重叠的重点哦，你只要掌握住这个重点哦，刚开始叠一定会不顺哦，可是基本上没有关系，因为你第一张画不好，可是你第二张慢慢练习像这样的技巧，你就会越画越好哦。那干重叠是一个比较快速、比较不容易失败的方式，当然。他也未必说他就没办法去享受那个水彩的乐趣，他一样可以做得到的。哦，那只是说看大家的熟练度啦，就是对技法的熟悉度哦。因为技法没有什么，好像什么学什么就比较厉害，也没有哦，就看你怎么去发挥而已啊，要看人啊。这样一层一层的颜色变化就会跑出来。好不好？好，那有没有问题？没有。有很多。你不是说没有？有很多。我听到你说没有，哦，不是从而问起，那就尽在不言中了哈。那个花就不画了。花要画啊。要画。要画，你们可以画。好，我画一个哈。看得到的都尽量画。哦。动作无看的对。动作无看的对。盖子上也有选择性的失忆这样。没啦，你们都太小看自己了。好，这样完了之后哈，深的地方跟着一样画深一点。比如说你这边比较深，背景有稍微比较深的地方，你就跟着画深。哦，这比较深，你就跟着画深。哦，这边浅的就不要再画。哦，这边有比较深的，跟着画深，那个层次就会跑出来。哦。玫瑰花花瓣哦。然后上面这边也是一样哦，上面淡的跟着一样淡。稍微画一下就好了哦。像这个盖子，你如果要让它凸显出来，哦，不是边缘加黑，是把背景稍微再画黑一点。哦，这样它就会凸显出来。哦，是把背景加暗哦，不是把边缘继续加黑，因为边缘加黑，它其实会变在框边的。框起来。对，你只要把背景加黑。它基本上东西就会跑出来了，哦，根本不需要去把它加出来。这样慢慢的层次就会慢慢的越推越多，一层一层就会跑出来，好不好？好，好了，大家试试看吧。哦。